亲爱兄弟姊妹，大家平安。真欢喜，咱搁一届主席伫上帝伫圣殿，伫咱这属灵的大家庭，伫咱遮同心主席来敬拜伊，愿上帝赐阮赐福伫咱每一个人的生命中。因为咱较无活命的水泉，而且咱注重伫主日的礼拜，咱就是伫主日的中间，搁一届来领受这个活水，一摆活水的庆劳。 互咱的心两臂都开，而且互咱的心灵会当真正享受到伫主的内面种的平安，而且更加是，迄个活水是带着快乐，迄个活水是真正互你的生命会当发挥迄个快乐，做真好真好的迄个天满，而且发挥，愿上帝搁一摆坚固咱，照着上帝的命定，照着上帝的命定。 而且每一个人伫受创造的大生，咱就互上帝赏赐互咱即个生命的快乐。咱每一个人来到伫即个世界，绝对毋是安尼凊彩来，照着上帝的命定，照着上帝创造咱的心意。咱逐个人来到伫即个世界时，就有伊甲咱要完成的代志。所以咱就诚做上帝的手、甲骹、甲喙。 所以咱完成生命，咱有生命快乐了后，咱完成上帝的心意。不过，咱也阁有个人的选择权。上帝互咱有自由的意志，会当互咱决定咱要安怎做。这是即个伟大幸福计划其中的一部分。因为咱毋免亲像机器人安尼，上帝甲咱设定什么款的内面什么款的晶片，伊在安尼做啥，咱就做啥物。 咱若无依照亲像迄个咖喱阿嬷安尼，受人控制，咱要做啥，就是做啥物。因为咱有自由意志，咱会当决定安怎做，而且咱会当做了更较好，咱会当变得更较好。以前无论安怎，要紧的是即摆安怎，跟以后安怎。所以咱每一个人的生命是会当期待改变的。 你的生命有期待改变吗？可能你掠做你即摆已经真好啊，你即摆安尼已经足好啊，无需要改变。搁咱来对咱的生命有较悬的标准的期待。咱来对咱的生命会当对伫迄个光彩，会当为主伫这世界发光，做光做见证，做光做盐，咱有更较大的期待。咱具有上帝帮助咱。 咱三个做来祈祷，是阮的病痛同的主，阮搁即摆来到伫你的面前来敬拜你，也要搁较打入你的心，来了解你的心。感谢你创造我，互阮通过即个生命之光，互阮看见黑暗已经离开，光照。 其他照着来是阮的心底深深的所在，互阮看见阮的心底迄个有罪性，而且迄个垃圾，而且是过去阮毋敢拍开潘多拉的启啊！主啊，帮助阮，互阮真心着变，阮只有生命坦然向风会当显伫你的面前的时，阮才会当成做一个光明正直的人，而且成做一个更新变化的人。 也要诚做主你所要使用的人，主阮只是恳求你帮助阮，互阮生命为着你来活，为着主你美好的心意来活。阮同心伫你面前祈祷，告诉耶稣的名。阿门。虽然咱的生命，咱有上帝互咱的自由意志，咱互咱决定咱要安怎，咱只有一个目标，就是要完成上帝的心意。不过，对伫某一寡方面来讲，咱逐个人也是需要改变。 但是你感觉你即摆已经足好啊，咱佫另外需要一寡改变，因为咱检测会对，因为年岁的增长，也检测因为咱的思想会感觉较成熟，可能咱有一寡人需要改变某一寡个性脾气，也是改变一寡你会伤害你四周围的人，其实无用中你是伤害你家己。 就是咱身体需要一寡真大的震动，来迫使咱来改变咱家己。这个改变是啥物？这个改变有时常常会来，
是咱白看钱，就是上帝安排足侪代志咧，甲你提示。毋过咱看到是今仔日所读的圣经内面，即个名叫做舍勒的人，伊发生啥物款的改变？即个名叫做舍勒的人，伊要前往即个大马士革的即个路途中间，人生经过一个戏剧性的变化。即个改变，拄则咱的师会师礼有几张了，甲咱所读的一段圣经，佮帮助咱做一家来看到即个故事，就是一个人对罪恶中的中间来改变世界的故事。真正的保罗是一个啥物款的人呢？咱知影，伊是一个亲像第一节讲，伊常常用主的温度，嘴吐出威胁凶杀的话。哦，咱看，伊对着主的温度，敢甲恐吓，敢讲出即种的话，而且伊也是一个当时的人要迫害基督徒的时，伊甚至伊少年的时哦，佮伫边仔咧做助手你看，当伊咧当这人咧困逼即个使徒的时伊搁伫边仔咧帮因提衫，所以即个时阵，咱看到伊真正是一个有罪的人。咱看到伊细汉时，当这人要困逼司提反，甲伊赶到城外用石头甲砍的时，伊搁主动要甲这个人甲因的衫来甲伊做整理。搁咱看到伊后来伊的改变，伊前往大马士革的时阵，迄个时阵半路有一道光对天顶发出来照着伊。迄个时伊就趴倒在涂骹，听见有声对伊讲：“扫罗，扫罗，你为虾米要迫害我？”迄阵扫罗讲：“主啊，你是啥？”主讲：“我就是你所分辨的耶稣。”可能这个时阵，伊心内会讲：“主啊，你是啥？主啊，你爱我讲啥物？”迄个时阵，伊心内已经捌即个主是啥物。迄个时阵，主来讲：“起来，入城，你所应该做的代志，有人甲你讲。”迄阵，上帝就兴起先知阿拿尼亚，伊的中间来讲伊安怎做。后来伊得到启示了后，伊迄个时阵，伊已经无法度看见物件，目睭已经青迷，迄个时阵伊搁gor起来，恢复视力，而且伊随时所做的一件代志，就是伊到伫国会堂宣传耶稣，讲伊是上帝的囝。弟兄妹，毋知你敢有一种的经验，就是你得到一个好处，你想要赶紧去报人知。亲像圣经亲像咱有一句话讲，好康的，要赶紧去报人知。你得到一个好康的，你迫不及待，你想要甲报，有人听着心。有人讲我伫倒位看医生，我看好你甲我共镜头，我甲你过去我甲你过来遐，有迄医生话，迄医生真好。我甲你讲，迄个所在迄间餐厅物件做好食，好你来。我甲你讲，迄个人安怎，你遐甲伊讲话，你会当得到足侪好处，已经得到足侪人生的智慧。有真侪好个代志，咱拢想要报人知。咱看到扫罗，迄个时阵，伊原本是一个困逼耶稣、迫害教会、困逼使徒的人，佮后来伊性命改变，伊也命做改变，伊就是马上去到伫国会堂去宣传耶稣。而且讲伊是上帝的囝，后来甚至甲伊的名改掉。扫罗后来改啥物名？保罗。伊就是要体验到我生命爱彻底的改变，以及完全的改变，以及伊伫遮宣誓，我要成做一个互主来使用一生的。所以咱的生命是会当改变。搁毋知影，咱是用什么款的方式来改变？有时你的生命改变是因为一张花，是因为一张花。我就是当伊读册的时阵，迄个时阵，咱知影是若生活，但是无用教会无用学校的代志，无用学师，搁无用学业，拢真足无用。
啊，迄个时阵到我伫关年级的时阵，我原本想讲啊，甲足侪关年级的啊，遮学长学这共款哦，伊到伫关年级了后呢，因就会当啊有一个较水的理由啦，讲我即摆要毕业啊，要陪论文啊，啊，所以我即摆爱专心来准备我的课业，而且佫一个足好理由讲，我要念要出去国会啊。所以我做一代志开始整理我家己啊。所以即摆可能真侪学长学姐因到伫关年级的时阵啊，因着足少咧参加即个早暗课，即个伊足少参加早暗课，因为学校嘛无啥物款，要说咱拢是合约的尔。合约亲像牧师你遮嘛合约，礼拜咱你每一个信徒礼拜时阵，咱爱安怎？啥物代志是咱上重要的？就是爱来教会来做礼拜。这是合约，搁迄个时阵啊，我已经我想到我是关年级啊，我甲其他人共款，我关年级啊，当时啊迄拍论文拍电脑准备论文咱个爱较足晚，透早早倒爬袂起来啦。有时阴暗时暗倒，嘛是爱做无用的去图书馆读册，嘛无时间去暗倒啦。所以我迄阵我着甲足侪同学，甚至是同学甲人共款，无去早暗倒。搁迄阵我才会调配，一段时间了后才会调配，是我的学弟笑我，我学弟甲我讲，伊拢叫我基哥啦，我学弟甲我讲，你是一个我真欣赏、你信仰的模范，我自细汉年纪捌读册，我就是掠你诚做我的一个学习的对，你的生命启领我，诚做我知影。当安尼来做，所以我来学习你。搁我最近感觉你足少来参加礼拜，我就无讲早倒，我拢讲礼拜。最近感觉你足少参加礼拜呢，在你身躯是欠安，毋是毋知影你最近好无？较足少看着你，我一日写甲真冷静啊，佮就是咧甲我提醒，我真久无去啊。所以当然你甲我提醒的时候，我清清知影讲，我的生命爱诚做人的学习。所以就我伫主的面前，甲主反悔讲，主啊，求你赦免我。我毋是伫即个时间，也我是诚做一个关年级的学长，或者倚老卖老。我毋掠做即个时间安尼讲，我就是无去参加礼拜。主啊，求你赦免我。我的生命有人咧看，我的生命有人咧对，我的生命有人咧学习，所以求你赦免我。我这阵我要开始以身作则，所以我迄阵开始无一个学校的聚会来协成，所以我迄个时阵开始，所以咱会当开始通过你的特地一个日志，来做出一个日志的行动，来做水的见证。所以后来索罗伊改名，以及伊的生命毋是改名尔，伊的生命有改变。我看咱有时咱看社会人士啊，是咱的朋友，你上侪捌看过一个人改几遍名？以前讲上侪甲会当改3摆毋过我以前我后来去听有人讲，毋知有放宽过，我毋知影。反正就是名会当改。如果你若个都改名尔，你生命无改变，你的做法无改变，你的生活作息无改变。安尼，你期待改变啥？单名改名嘛，你真简单，好像去好像事务所讲你要改啥就甲你改，搁要紧的是，其他嘛爱改，对你改变，就亲像保罗共款，咱看保罗伊安怎改变。第一项，来咱做来读来，通过信主来改变。咱大多数的人信主的经验，并无亲像保罗伊较尔戏剧化。因为真侪人信主的时啊，就甲牧师共款，咱我的爸母、我阿公，甚至我阿祖就已经信主。通常咱咧信主的即个过程，无迄种大风大影，经过一个足迄个大的即种戏剧性的迄个事业来改变。不过，我捌拄过一寡我初信的兄弟，因安尼讲。当因咧洗礼的时阵，因体验到一种灵性的改变、感受。因描述迄种的感受讲，
我永远无可能会白去穿。我拄啊，互水摸着我的迄天，迄种心灵深深的深处，迄种的激动，我完全透明。我的生命更新。我即摆感觉我无孤单啦，我真做上帝的囡仔，迄是一种足奇妙、足特别的感受。我以前捌拄过一个女青年，伊后来伊做见证的时阵，伊安尼讲，伊讲着伊少年的细汉的时阵，家庭的生活是非常的不幸，因为因兜有一个做爱啉酒的老爸，这老爸脾气阁真歹。所以，伊深深会当感受到伊的老母的痛苦。大概当伊的老爸外口啉酒回来的时阵，要拍因妈妈的死。迄个时阵，伊感觉伊无法度来保护妈妈，伊只是会当哭较大声的，看厝边隔壁会当听到，厝边隔壁遮阿伯啦、阿母啦会过来食，伊只是会当做安尼。因为伊嘛足惊伊爸爸，所以迄个时阵，伊嘛真痛苦。一直到伊14岁的时阵，有人带伊去教会参加团契，青年团契。迄阵伊教会来就捌主耶稣。迄阵伊也知影，伫10诫内面有一条讲，着孝敬什么？爸母。迄阵伊知影，伊过去，伊足可怜伊的老母。伊足怨恨伊的老爸，迄阵伊心内常常伫伊的老爸，伊心内伫伊心内咧甲老爸咒诅，讲我老爸较毋捌赶紧离开这个世间，互我全家脱离迄个艰苦。迄阵伊常常咧咒骂、咧咒诅伊的老爸。啊，毋过迄阵伊听到伊教会听到即个十个道理讲，安尼我袂使，我爱孝敬的是老爸爸母啦，爸母就是老爸甲老母，我拢爱友好。搁若友好袂落，要安怎？迄阵伊就甲上帝求，主求我。后来思考，我只有甲我家己的一部分做倒来。迄阵伊就友好，尽力友好，尽量友好，会当，反正就是尽力啦，会当安尼就安尼啦。迄阵伊所得到的感动，就是我爱搁较用功读册，做一个好的学生，真做规个床头上解乖的查某囡仔、查囝。搁伊个家庭并无太大改变，伊感觉已经尽力啦，已经表现甲足好啊，搁伊个家庭嘛无改变咧，搁伊有往伊个目标来努力。一直到伊18岁迄年，迄阵伊去读，是28岁迄年，迄阵伊去读研究所，去读研究所的时阵，迄阵当伊离开伊个家庭的时阵，伊就感觉讲我会当去较远的所在来读册。即个时阵，我已经无搁再受到我的家庭的捆绑，所以迄个时阵，伊就暂时感觉真轻松啊。后来经过半冬了后，伊转去因兜，伊的老母看到伊转来，就甲伊揽落咧哭。毋过，大家又看觅迄阵是艰苦咧哭，还是欢喜咧哭？是欢喜咧哭。迄个时阵，伊的老母揽着伊欢喜咧哭。迄阵伊的老母讲，当伊离开因兜的迄天灭案，迄个时阵伊的老母毋敢转因兜内面，讲阮兜我会当为伊的瓦克早起来，迄阵出外口读册啊。我家己真毋知要安怎。迄阵伊的老母就伫外口的街路，伫遐无目的咧，伫遐行来行去。迄个时阵有拄着一个基督徒，有拄一个基督徒的姊妹看到伊安尼，在伫遐咧行啥，伫遐踅来踅去。迄阵去甲伊讲话，伫讲话中间了解伊的艰苦。迄个时阵伊就拄仔要聚会啊，就招伊去教会来做礼拜。迄个时阵拄好，伫教会中间，牧师所讲的道理，以及所吟唱的诗歌，拄仔真切合伊的心境。因为拄则贺书节带咱来唱第2首迄条《耶稣知影你》，迄条歌是共款。我第一个听我父母是随流目屎，因为我知影我过去我拢知影，毋知影讲有人了解我，不过我知影主了解我，主知影我。所以迄阵，迄个生命
就更新啊。迄阵伊的老母就开始去教，而且伊的老爸看到伊的老母开始伫厝内面开始迄个笑容开了后，伊的老爸嘛开始感觉奇怪，后来甚至伊的夫妇的关系恢复啊，夫妇的关系恢复啊，而且嘛大家做一个功课，咱的家庭关系要恢复咱教会有亲密之旅的课程，咱即摆第2期，结伊个结束，明年要开第3期。好，所以安尼家庭的关系恢复了后呢，伊的老爸生命改变，开始改婚、改酒、改缴，而且开始伫伊的家庭中间好对待伊的太太。所以，当这查某囝半当了后，回来了后，感觉我的家庭哪发现遮尔大的改变？迄阵原本想讲离开厝的是头发。搁即个阵，伊欢欢喜喜，愿意逐礼拜拢回来。所以兄姊妹，这就是福音的开啦。福音的开啦，就是互咱改变生命，脱离悲伤、绝望，来得到幸福、喜乐。阿妹，所以通过信主来改变。在咱的家庭要有人信主的，想尽办法，用勉强的来勉强伊信主。你也想办法，你就可能信主。第二，要通过悔改来改变。犯罪会带来痛苦甲忧伤，不过咱要安怎来改变这个生命呢？要悔改。人生的重点是啥物？人生的重点就是，当时悔改了后，无维持无偌久啦，佮转来到伫原本的心态。我看过有个人讲，我其实我日子咧悔改，不过无偌久，迄个感动佮练去。恁人去啊，佮重新倒来到伫永存迄个状态。所以犯罪会互咱安尼有迄个罪恶感，所以迄个对咱就对咱造成无好的影响。所以迄个对咱常常嘛会互你原本一个已经信主的人，已经甚至是已经洗礼的人，迄个对咱的影响遮尔大，佮甲你扭转去到你原本黑暗的生活中间。有一摆，我听见一个信徒做见证，伊提起伊较早是歹囝，如今伊悔改，歹囝变好囝，这是足水的代志，对不对？所以嘛讲，牧师我要伫礼拜中我要做见证，我要来甲兄弟姊妹讲，我是安怎对歹囝变好囝，请安排一个时间互我做见证，好无？当然是足好的代志啊，而且。牧师嘛听伊即个见证的内容，有够好诶，非常好啊！好，你来讲，所以伊礼拜中间当伊咧讲的时阵伊嘛感觉讲大家听伊的见证听甲非常的专心，感觉做有成就感啦。到尾伊就脱稿演出啦伊原本甲牧师讲的遐见证讲了后呢，伊就因为着要加强伊绝对要悔改，是完全彻底的悔改。所以后壁伊就脱稿演出，伊讲我真正我生命改变是，我生命产生360度的改变啊！听有无？咱生命应该是180度啦。不过伊讲要加倍啦，伊是要加倍甲兄弟姊妹讲，我生命是加倍的改变。伊讲我是生命是360度的改变啊！360度是啥？佫细一个，佫倒来原点。所以这是我嘛听了感觉真笑亏。你望咱每一个人改变是180度转变，不是380度转变。甲你边仔人讲，生命是180度转变来定。这样也都是做歹做啊。第三，有的人是通过经验来改变。伊斯兰教的福音这穆斯林甲回教徒来解释基督。这是前几天，你若是有咧看迄个教会的报纸，基督日报、文化报，你来看这新闻，有真侪遐荷兰去到欧洲遐难民，甚至伫当地遐走袂出去，因看到即个穆斯林
这个原本是穆斯林就是伊回教徒，咱人讲回教徒，伊看到这回来信仰是这样恐怖，该回应该信基督。伫我即篇道理，我已经准备好的时阵，昨咱知影发生啥物代志，伫法国，毋过咱敢知影伫前港伫黎巴嫩，伫进前新疆也是共款，就发生遮个代志啦。哦，当然新疆迄毋是迄个穆斯林啦，哦，个咱就看到伫即种的新闻事件，咱看到是安怎一个信仰会去鼓舞伊的信徒，伊去鼓舞我讲，恁着伫逐个所在纷纷起义，来为着阿拉，即种信仰是让我感觉真恐怖。所以你若知影昨迄个新闻，你就感觉迄个代志。真正是真恐怖的事。根据报道，特别伫伊朗，这个穆斯林啊，快速来改信基督。有一间德国柏林的教会，原本只有150个人，伫短短2礼拜内面，信徒变成做600人，而且大多数的拢是改信基督的穆斯林。真侪欧洲的教会差不多要关了，也甚至拢变成做观光地区。不过后来，因为这穆斯林改信，咱相信上帝伊的心，这人是会惊来改变世界。但是人透过勇气来改变，咱的勇气是啥？苏摩的大文学家托斯泰，伊捌安尼描写伊信主的过程。伊讲吼。伊讲我亲像一个人要出门去办代志，伊讲伊信主的过程，伊安尼形容讲，伊比喻啦，伊讲我亲像我一个人我要出门去办我的代志，毋过伫半路，我突然间想通啊，我突然间感悟啊，我知影我迄件代志我无应该去办，我无应该去做，而且我感觉我即摆回头阁还会有，毋过如果我回头咧，我会互笑咧。笑讲我软正，我会互骂咧，骂讲我无坚持到底，背叛，而且我会互攻击咧，因为我无遵守诺言。毋过好佳哉，这托尔斯泰讲，我毋知倒位来勇气互我开始慢慢停止我的脚步，我慢慢行较慢咧。我也感觉讲，我心真平安哦。后来，我着规气停止我的脚步，无行路啊！心佫较平安。迄阵当我活转身，上好转，开始行的时阵，伊讲一句话：以前伫我的倒手边的，即马伫我的正手边。以前伫我的正手边的，即马伫我的倒手边。以前我怨恨人的，即马我是疼人的。以前我是疼，我是充满疼，即摆是充满恨。过，以前是怨恨的，即摆充满疼。以前我看做重的，即摆看做轻的；以前我看过轻的，即摆看做重的。这就是伊生命的方向甲改变完全倒变。所以伊安尼形容讲，这就是伊生命的改变，这就是回头的勇气。兄姊妹，这个勇气你有无？这个勇气你有无？我歹问我家己，就是我看到人真水的变情，毋过是伊真正坚强，定下定一个决心，讲我要安尼做，我就安尼做，坚持到底。所以无论别人安怎讲，伊就是安尼坚持，徛住，这就是勇气。阮别人逐个人有勇气，来坚持家己的事，坚持对的。最后，咱来想，咱有这种勇气。你有过改变的经历无？基督教的信仰，基督互咱的信仰就表示讲，无论你是啥物人，你拢通去着改变。只要你是信基督的，你就爱相信这句话。无论你是啥物人，你拢会当去着改变。咱讲一解，无论我是啥物人，我拢会当改变。无论你的年岁偌大。你拢会当改变，无论你偌软，过去你偌软正，你拢会当改变。无论你的背景安怎，你拢会当改变。这真正是足奇妙的头发。
信主要完全改变。我捌看见一个老人伫临终的时，我甲伊洗礼，原本伊的面仔结规球哦，真抽象，艰苦。佮当我甲伊洗礼了后，伊的面开啊，笑容有啊。迄阵伊的规对边仔的遮个囡仔讲，哦，我的老爸迄种的面，我已经足久无看，敢若是我少年时阵的印象。所以信主是会改变，无论你的背景如何，生命如何，拢会改变。哦，咱就当将做一个重新创造啦。这真正是足奇妙的讨伐。我讲举个比如，亲像讲伫阴暗时，外口大风大影，暴风雨交加，哦，这阵大影拍着这个码头，冲啊冲，啊你是船长，你知影歹天，这个时阵阴暗时是歹天，不过迄个时阵主伫这个时阵，入来伫你的房间，甲你讲，明仔载你就支你的船，而且甲你的房拍开，哦，你的船仔的房，哦，甲拍开，哦，你的快乐的出房，这阵你想够可怜啊！外口的风景遮大，我有可怜的，搁主的话临到你啊，你搁无相信？迄阵我要讲，我要相信，改变生命是可怜的。如果有一天你用关咧，你用关伫家内面，甚至你可能你用关伫你的心内家觉，你想关咧，迄阵耶稣行伫你的牢房，或是行伫你的心房，甲你讲，你永远你就离开遮。迄阵我想讲，how有可怜！我即个内面的忧苦不足，已经我甲我的心关起来啊！我敢有可能永远特别甲伊拍开，我特别惊伊出去咧。个主已经行到伫你内面啊，你阁无要相信吗？迄阵我要相信，改变生命是安怎？是可怜的。假使讲有一个朋友同志回头，伊然出世伫一个基督教的家庭，毋过后来交着歹朋友，伊是开一间环保公司，哦，佮伊真做环保流氓，伊是借壳上市。佮伊世界去搜刮，哦，去讲占人的生理，伊真正实际成为是环保流氓，哦，垄断这环保的市场，资源回收的市场。毋过有一天，主耶稣突然感动伊，就爱悔改，而且是爱伊献身做事。这阵我要相信，安怎？怎么来读？改变生命是可怜。这是真实的代志，我的朋友伫半当前受风力做事，哦，而且迄个嘛是要铁的朋友，哦，你敢我都在讲朋友，过去是老外，即嘛是牧师，这真正是一个真大无乱看的生命改变，佮注意到你的是你就可以，有影子，你有想要？愿意改变你的生命无？有无？可能咱会感觉我生命真好啊，所以即摆甲你讲，你可能感觉真好，无你会当更较好，你会当更较好，只要你愿意改变。现在你邀请主耶稣，这位守住你生命的上帝，也是你的生命的主宰，即位教伫你的生命，好无？伊要教伫你的心房，伊要教伫你的房间，伊要教伫你的心内深深的所在，伊要亲自做工。伊若到，就是代表广告黑暗一走。迄阵当你面对你的对敌的事，你毋免插伊；迄阵当你面对困着你的代志的时阵，你毋免插这个代志，你着专心做好你应当做的代志。迄阵你的心就好办，迄个时阵你就会更新。因为上帝要甲你随时通过你改变你的生命，就是要提升你到某一个程度。无论你现在光景如何，现在你会当对于你的未来有相当大的期待。哈利路亚！你对你的生命更新有期待，你若对你的生命的复兴、生命受提升有期待，这个时阵，咱就当先做伫主的面前，甲主求讨。咱当时做来祈祷，是阮疼痛的主上帝，愿求你今日到伫我的生命中，
互你来参与我的人生，互你来成做我人生的计划，互我会当知影你爱我安怎，互我踏入你的心。有可能注意更新吼，可能阮头前的第一步，阮足歹踏出去的，因为阮非常的安逸，就是活伫阮认为阮真舒适的环境，阮感觉安尼就好啊。若要做改变，我会惊我袂堪进；若惊改变，我可能会感觉我袂适应。毋过主你甲我讲，主啊，你要互我更较大更新，所以我要改变我才会借口。这拢是借口，这拢是魔鬼撒旦甲我讲的借口，为着要挡我无要改变。不如主上帝帮助我，自从我要接受你的救恩，不只是互我得救尔，阁互我通接受完全丰盛的生命。因为我知影，你为着我牺牲生命，毋是不只是甲我特别互我得救尔，阁要互我成做万人的祝福，而且改变我的生命，就是我将来。甲你当头对面的事，我会当做对你做好个完全的交代。当心伫你面前祈祷，靠主耶稣的名，阿门。